这里是阿布达比机场，等待上机的大厅。这趟旅程，我们只带了2个手提行李和2个背包。早上6点半，终于搭上了德士，前往我们的 Alexandra 酒店咯。这就是我们今晚的住宿啦 ，Cherry Mariski。等了半个小时，终于拿到了我的房间锁匙。工作效率实在太慢了。今天的早餐有当地很有名的街边小食干肉汉堡，再加2个小甜点。吃了早餐，睡了一觉，现在到 Alexandra 街上逛逛咯。Alexandra 是埃及第2大城市，地中海岸的港口，非洲重要的海港。那么重要的城市，你觉得它会是什么样子的呢？走吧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也许今天是周末吧，所以到处都很多人。前往图书馆，刚好隔壁有一家咖啡店，看起来还可以，那就点餐咯。这就是我们的午餐咯。今天图书馆有办活动，所以路人不能进去，好可惜哦，那只能在外面观望咯。图书馆的正对面就是 Alexandra 大学。这条马路好繁忙，人也多，很多人都坐在旁边观看着大海，蓝天白云。前往卡特巴城堡，一路上有很多小摊贩卖贝壳。那些贝壳大大小小的形状，其实真的很美。这是卡特巴城堡的收费站，大人60埃镑，学生30埃镑。买了票可以进去啦。这里就是卡特巴城堡，好多当地人哦。没想到当地人也那么有兴趣参观自家旅游景点。晚上5点半，肚子开始有点饿咯。这是一家当地很有名的平民美食，名叫 Kosari，是意大利
面白饭、扁豆、洋葱、鹰嘴豆等食材有序的层层堆叠在碗里，最后淋上番茄酱，完成。这在埃及是最道地、最传统的街头美食啦，早中晚都有人在吃 kosari。酒店休息后，我们去吃晚餐咯。这里的乳酪都是这样吊着卖，面包批发店，前菜来了一篮面包，一盘酸干、沙拉、紫色小菜和3盘酱料。面包还可以接受，其他的那几样本人就不是太会欣赏咯。海鲜汤，没想到这里的海鲜汤会是奶油汤，有点失望。海鲜很多，味道还可以。这2道是烤大虾和烤章鱼，和铁板烧大虾，很新鲜，分量好像点了有点多。这就是我们的亚历山大海鲜晚餐，一共吃了700埃镑。酒店附近有夜市，看看埃及第2大城市的夜市长什么样子。一家面包店，卖相还可以，但是这样卖不会有卫生问题吗？这就是亚历山大的总巴士站。这个人向我要钱。这个巴士总站看起来脏脏的，所以也别想要在这里上厕所。这就是我们的 Go Bus 啦。今天我们会乘搭巴士前往开罗，全程3个小时。巴士挺大的，一行3个位，2+1，每个位置还有自己的电视荧幕呢。巴士内是没有厕所的，3个小时的路程也不会停休息站。到达开罗啦 ，Go Bus 的停靠站就在 Hilton 的正对面。多年不见的老友，当然要来个合照啦。老友介绍这家埃及传统美食尼罗河上餐馆，对面就是开罗塔，风景优美。前菜一篮面包，这是蔬菜沙拉。埃及炒饭，这炒饭内有加了一些面条。这里是咖喱。炭烤山羊肉，烤鸽子，青菜汤，丰盛的午餐后，下个景点是埃及博物馆，入门票200埃镑，加50埃镑相机费，好贵哦！好感动啊！这就是鼎鼎大名的埃及博物馆，听说里面非常的大，虽然只有2层楼，但是室内空间非常的广阔。博物馆内的展览品非常的巨大，非常震撼。每个棺材表面都画满了密密麻麻的图案，
雕刻画工非常精致细腻。没有解说吗？你的微博？没有，自己看图猜吧。奇怪，这个棺材上的照片好像是一个老外白人啊。你看，你看，超级多木乃伊棺材呀！这是埃及沙草纸，大约在公元前3000年，古埃及人就开始用沙草纸了。埃及博物馆真的很大，如果仔细的参观，也许要个1-2天才可以看完。大概4点半就会有工作人员要所有的参观者离开博物馆，所以想要来参观的你还是提早入场，要不然就浪费入门票咯。